轻铁道最强辅助，忍兽爱好崩铁巴尼特，能加东加速加火伤，刀下破盾的黑塔通讯站站长，附加千金，艾斯达人气毋庸置疑，就要吃屏幕前弹幕一样的多。对于不当辅助只能回去继承家业的艾斯达，我这样说，复活姐姐，我不想努力而已。绝对不可能，这么强的辅助崩铁直接胎服白送我们一只，就值得我们点的大大的赞了。相信大家都想拥有他的后续命作吧，让我们把艾斯达布埃玩到端服在同屏上。这里现在预祝所有点赞的好兄弟都能一发入魂超所讲的角色，也就是说点赞加端助的欧皇大佬们十元值得三的五星加专属装追，点赞加端助五星必抽到艾斯达四星火元素同期角色，不仅可以拉条加东，对抗单体落火敌人时破盾效率奇高，对抗全体敌人时可以踹出叠满天赋增伤，是一位十分强力的辅助兼副系角色。艾斯达养成素材如图所示，大腿截图保存，顺便点赞。普通装普射线对敌人造成火元素伤害，实战中多用来恢复战绩点以及普通续人成数，点出行气火花后能附带主要效果，得到虚无爆加成。战绩流星群落，艾斯达输出的主要来源，对指定敌人造成一次伤害后，还会对随机敌人造成三伤害，对抗单体敌人时可以打出非常不错的效果，特别是落火的敌人，比如魔女宇宙六对抗特利亚时，艾斯达一个战绩可以打掉特利亚四分之一的护盾，非常强力。终结技星通驻眼，核心技能释放大招提升全队速度，持续两回合能增加全体角色上场频率，无论是吸位的输出还是风牢存护提动的生存能力都可以得到提升，毕竟回合制游戏速度就是生命，全体提速的能力放在哪的回合制游戏里都是王炸一般的存在。而且艾斯达大招还能持续两的回合，对玩家极大操作空间，大家推荐在守卫队友行动结束后或全体行动完一轮后释放，这可以避免 buff 的浪费，不会出现当上了 buff 队友就行动然后消耗一回合 buff 的单价情况。而且为了保证大家附带率，大家一定要优先满足艾斯达的能量充能效率。天赋天象学，其中一名敌人可以获得一层蓄能，其中落火敌人额外获得一层蓄能，每层蓄能效果都可以提升全队攻击力，至多叠加五层蓄能效果，可以较大幅度的提升全队的输入能力。蓄能效果会在角色投降处显示在战斗中，我们可以通过角色投降处的天赋槽或状态栏突然出判断目前的蓄能层数。需要注意的是，叠加多少层有两个前置条件，一是敌人的数量，二是艾斯达战绩攻击敌人的数量，这两者前者决定上限，后者决定下限。因此一般采用战绩的弹射特点来命中多的敌人以确保蓄能层数，因为艾斯达每次错的钱都会减少三层蓄能，所以实战中想叠满五层的话并不是那么容易。正常来说一旦回合结束，艾斯达最多只能叠加三至四层，所以如果想始终保持五层的话，就需要我们频繁释放战绩或者提升星魂了。秘技灵光一现，攻击型秘技，使用后进入战斗可以对全体敌人造成火元素伤害，如果对方三的断点有两的以上的火弱点，那这个秘技配合天赋起手就能拉满加成数。品技火花，普通有概率使敌人陷入主要状态，持续三回合伤害能力一般，但可以搭配毁灭系装锥望散步时间使用。其二点燃，艾斯达在场时可以提升全队火伤，四舍五入等于巴尼特的六命效果，但火入队时效果较为一般，只能提升自身的伤害，在存火队中比较强力，不过目前的火力角色都比较拉脱，只能说未来可期了。其三星座，艾斯达每拥有一层蓄力效果就可以提升自身防御力，能提高艾斯达生存能力，不过效果比较一般，即使你每回合都叠满五层也只能提升 30% 的防御力。这里推荐大招大于等于天赋大于战绩大于普通，其推荐点燃大于星座大于火花，小型技优先点火伤的暴击率，防御头先不点。一星释放战绩时对敌方随机带敌人造成一次额外伤害，这星魂的收益非常高，除了能提升艾斯达天赋的敌人效率，额外多了这回伤害还能加强破盾效率和能量回复。二星释放大招后，艾斯达下回合不会减少蓄能层数，比较端键的星魂可以提升艾斯达蓄能效果的附带率。三星战绩的天赋等级提升两级，可以提升艾斯达输出以及辅助能力，最主要是天赋等级的提升可以增强加成效果。四星蓄能层数大于或等于20，艾斯达能量恢复效率提高，可以加快大招充能速度，让他更快速的释放大招，为全队提供那条效果。五星大招等级提升两级，普通等级提升一级，后者对于艾斯达来说效果非常一般，主要是大招等级的提升可以提到艾斯达那条能力。六星蓄能层数由每回合减少三层降低至每回合减少两层，提到满层蓄能的附带率，这样掉层后只需普通一道火弱点敌人即可回满。总结一下，艾斯达星魂提升平滑，每个星魂都能给他带来较为可观的提升，我建议大家先用白嫖的灵命吉特能否解锁星魂随缘就好，毕竟四星没有保底机制，所以你有哪几位四星角色满命了呢？说五星装锥，但战斗还未结束，作为万金油辅助的板鸭，他的专属装锥同样十分的万金油，不仅提升了充能效率，还附带额外的战绩点回复，而回复战绩点的效果可以说是崩铁目前最针对的效果，价值非常高。此外艾斯达释放战绩后还能提升队友造成的伤害，虽然没有板鸭战绩那么稳定，但即使去掉这个加成效果，板鸭专武也是最强的同阶毕业武器，并且可以在星芒商店直接兑换，入手难度相对不高。四星装锥里五教首推堕往未来，效果是使用战绩后提升下队友造成的伤害，基本算是阉割版的板鸭专武，而且获取特别简单，能在深渊商店直接兑换，说周本时也有可能获得，
比较容易满金，属于没有五星石的手柄光锥，然后是激动的模样，能提到激活特效，攻击时还能额外回复能量，非常符合艾莎的角色定位。其次是塔茨四星光锥555，能在大招后提供全队拉条，完美契合艾莎自身的加速效度，相当于艾莎大招加速后，光锥又能再加速一次，可以提升全队的出手频率。现阶段大伙的充能都比较低，没法支持艾莎的刀频率太大，但以后人均金色充能神，这光锥的潜力绝对会无限放大。再然后是大艾塔给的楼月彩云之翼，开场以及艾莎回合开始时，能从冬季力、暴击伤害、能量恢复效率中三选一，给队友上 buff。效果虽然类似德比尔杜的乐章，但大伙的数值给的非常保守，唯一优势就是附带绿刀，目前在辅助光锥里还算能用。还有最重要的一点，因为它是大小光锥，需要5的版本才能拉满金，提升节奏会相对较慢。与行星相会，艾莎的专武比较特殊，要求主系必须是火系角色，防御性较低，但在纯火队中表现非常强势。带上这光锥，再拉上火爷虎特机子，直接做魔女6特利亚亲妈。三星光锥推荐其中，这光锥在游戏前期容易获得且效果不错，可以先来过渡。目前艾斯拉仪器选择有三种思路，如果你拉艾斯拉是为了打魔女宇宙6特利亚，那么试验套优先推荐多少套，配合艾斯拉超大的宣传效率，能显著提升弱点击破时的收益。如果是让艾斯拉纯火队打火山复吸，则可以带火套提升艾斯拉战役伤害。艾斯拉定位为拉条辅助时，则强推风套，虽然会浪费二条效果，但大招后 25% 的拉条效果非常强力，叠加艾斯拉自身的加速，能把敌人的行动条远远甩开。不过这个配装思路可能会被战一点制裁，比较依赖百压专武的回火效果。二零套最泛用是不老者仙咒套装，直接提供 12% 生命值，另外当角色的速度到120，还能为全队额外提供 8% 冬季力，最大程度提升艾莎的辅助能力。其次是生命的温瓦特，少量提升充能效率，在战斗开始时可以给自己拉条，在拉条队里能做原地启动，纯当破盾冬巨人的话，可以选择盗贼东夺塔利亚，进一步提升击破收益。前期我们可以先用怪盗套、火套、温瓦特2+2+2闪现进行过渡。主持要推荐双帽驱段、击破鞋、火山球、充能绳，当然拉条辅助时建议带速度鞋。副手要推荐双爆带来激活特效，带来冬季力，等等拉条辅助时无脑优先速度。作为加速加动辅助，艾莎在魔女宇宙中和许内祝福完美契合。艾莎加速加上许内的拉条，配合希尔单很刀术角色，能轻松达成我的回合还是我的回合，全是我的回合效果。而且艾莎帮助全队加速行动，也能瞪出来叠出许内的命途余响，造成超刀的群体伤害。此外，许内的命途特性彗星也能为艾莎提供刀额的暴击暴伤，提升艾莎的输入能力。在许内体系中，一般为艾莎加刀术主席加复习加奶妈，因为有许内余响存在，队伍推不带毁灭和自制角色，主席希尔最优，其实选择单横腹肌最好选择瓦尔特，在不熟的同时按推条，配合艾斯拉许内的加速拉条，成型后能把敌人的行动条远远甩在后面。而在魔女宇宙6的配备中，艾斯拉也可以作为最强宣传手，优先加入到任何祝福体系中，比如目前大二的斗命体系、风门和纯门，在带其核心角色后，都可以搭配对艾斯拉输出和破盾。日常主义上，艾斯拉作为强力辅助可以说是万金油一般的存在，无论任何队伍都可以带来的艾斯拉辅助，尤其是应对弱火 BOSS 时，艾斯拉的主推优先级非常高。我要这里给大家推荐几套适合艾斯拉发挥的强力阵容。一、希尔三宝衣，希尔、艾斯拉、复吸生存短，这属于刀配阵容。艾斯拉能为希尔加速加速，提高希尔装武的收益。顺带一提，和希尔组队时生存位主要带奶妈而不护盾，因为希尔的速度快，有回合限制护盾很容易被希尔快速消耗掉。奶妈角色大家有谁带谁，复吸位置比较推荐瓦尔特或者佩拉，分别能提供减速推条和减防效果，不会和艾斯拉加中稀释。二、单横相对论，艾斯拉单横复吸生存短，新手送的单横也是非常优秀的巡队主席，本身自带推条，速度收益非常高，复吸再搭配瓦尔特组成双减速，再加上艾斯拉全队提速，非常符合回合制相对论。除此之外，艾斯拉冬季力加成，单横和瓦尔特也都能吃满，这配对里艾斯拉可以带上虎虎光锥和风套，全队一起无脑飙车。三、纯火灼烧队，艾斯拉火爷虎特治疗，用艾斯拉搭配双火吸，再带上专武与行星相会，最大化护婆的火伤短能力。虎特是火系输出，能吃到艾斯拉天赋增伤，而且本身倍率超刀，是非常值得培养的四星战神。火爷虽然是坦克，但吃到火伤加成后伤害不弱于输出，而且 AOE 能力拉满，日常得草还可以把火爷换成机子，进一步提升清断效率。此外，这支队友人均附带灼烧，能吃满魔女宇宙的虚无祝福，不实战能力非常爆炸。相信大家看完这应该都知道如何培养艾斯拉了吧？大家可以在评论区说说你对配对角色的问题，我会第一时间回复的，相信各位大佬也会热心报价的。那这里先祝所有兄弟们都能单抽出金，抽到自己想要的角色和装锥，点赞加关注，五星必抽到。